Hello， 大家好，这里是乌鱼 BB， 我是乌鱼。大家好，我是小陈。今天要分享的这个故事呢，也是很邪性的。这个分享的小伙伴，我们可以叫他 A 仔。那么 A 仔呢，她是一个女孩，事情发生是在几年前，地点呢是在大陆一个叫做深圳的城市。她男朋友呢是这个城市的原住民。虽然说深圳经过几十年的发展，变得非常繁荣，但是她男朋友一家呢，并不是那么富裕。还是一个单亲家庭，男友一直跟着爸爸住，父子俩呢就一直住在10几年前买的一个公寓里面，在这个城市里面算得上是老楼了。当年呢也是最早有电梯的那种公寓楼，而周围的居民呢差不多都是本地人，有的没在这住的就把房子给租出去了。而发生灵异事件的契机呢是那会儿谈恋爱，两个人感情非常不错，又恰好男友的爸爸出去旅行了，要隔很长时间才回来，所以呢在男朋友那边连哄带骗，这边呢又欲拒还迎之下，两人就干脆搬到了一块儿住。而没有想到不久之后这栋楼里面就发生了一件可怕的事情。搬过来一起住之后， A 仔呢在这个楼里面进进出出的次数也多了起来，便对周围的环境也逐渐熟悉了，上上下下邻居呢也都打过照面。而男朋友他们一家的对门的邻居是一家3口，夫妻2人呢年龄看起来差不多有50-60岁了，儿子呢差不多是30岁的样子。A 仔说这家人是那种你一眼看到就会觉得很奇怪的那种人。怎么呢？因为他们平时脸色看上去非常的差，每个人看上去都是萎靡不振的，黑眼圈还特别重，皮肤还很白，就像那种长期营养不良的样子，而且基本上是昼伏夜出，不是晚上7-8点钟出来散步的那种，而是偶尔A 仔和男朋友出去找朋友 K 歌玩得比较晚，回来的时候呢已经是凌晨了，就会看到这家人在小区里面到处走动，也不知道平时买菜是怎么解决的。而真正怪异的是，一个星期5的晚上， A 仔呢和男朋友又玩比较晚，回家的时候已经是凌晨1点过了，就在刚刚拐进单元楼的时候，就看到这个墙角下好像站了2个模模糊糊的2团黑影。A 仔看了之后马上警觉起来，一把捏住了男朋友的胳膊，是边加快脚步边往那个方向一个劲儿嘟嘴，就这种。男朋友看到 A 仔神色慌张的，于是马上亲了过去。A 仔拍一下男朋友，你别闹，你看那边又抬了一下下巴。男朋友这才心领神会，边笑边走，就往这个墙角的方向看过去。嘿，这什么呀这玩意儿？结果一看之下，笑容是马上凝固了。只见黑漆漆的夜幕包裹着对门邻居的2父子，正面朝着墙壁诡异的并排笔直站着，罚站呢？有点像那感觉。对，这2人大晚上这是干嘛呢？又往前走了几步，发现从侧面看过去这对父子虽然说是面无表情，但并不是那种目光呆滞，就好像他们透过这面墙壁在偷窥底层的住户一样。太邪性了，干，神经病吧？不知道是真被恶心到了，还是故意想让这对父子给听到。这一声，男朋友是直接骂了出来。可 A 仔躲男朋友身后看着父子2人依旧是无动于衷，仍然是直愣愣的处在原地，头都不回一下。A 仔和男朋友进入到单元楼之后，仍旧是对父子2人的行为感到困惑不解，这又是唱哪出啊？可毕竟他们也没有伤害到自己，抱怨2句也就罢了。可当晚家里面就发生了奇怪的事情。到了家之后， A 仔他们就感觉很疲惫于是 A 仔就准备先洗澡睡觉，而男朋友呢就躺在床上玩手机，等下一个洗澡。结果 A 仔在洗澡的时候就听到外面男朋友在很大声的说话，好像是跟谁对话一样，最后又隐约听到男朋友说一声好吧。A 仔呢边洗澡就边奇怪，说这么晚了跟朋友报平安的话，不就是发个短信的事情吗？男朋友这是跟谁打电话呢？还那么大声音，懒得管了，继续洗澡。等洗完之后，刚想张嘴问你刚刚是在跟谁打电话，就见男朋友已经下了碗面，正摆在桌上招呼女朋友过来吃呢。此时 A 仔已经是疲惫不堪了，哪儿还有精神吃面就说你给我煮面干嘛呀？男朋友这边也是很困惑，不是你刚刚洗澡的时候说饿了，让我下面给你吃的吗？A 仔被这么一说突然又提起了精神，你说什么？男朋友又重复了一遍，说是你刚刚洗澡的时候让我煮的。
A 仔是满脑子疑问，啥呀？我没有啊。男朋友愣了愣，然后又坏笑说，什么？你没有？难道说此下面非彼下面不成？A 仔这满脸通红，说去你的，不正经！我的意思是我刚洗澡的时候没有说话，更没有叫你给我煮面，我只想睡觉，哪儿还有精神吃面啊？说完之后，男朋友依旧是不依不饶，还以为 A 仔是在跟自己开玩笑。结果反复确认之后 ，A 仔刚刚确实是没有说话，而男朋友刚刚也是的确听到了 A 仔在浴室里面说饿了，这才下的面。二人也是从嬉笑打闹变得一阵沉默，都不敢继续说了，怕越想越恐怖。煮好的面也不敢吃了呀，直接倒了。当晚是战战兢兢度过的。可是第二天早上一起来，男朋友就说自己身体不太舒服，以为是昨晚玩太晚了，反正也是礼拜六，两个人呢就一直待在家里面没有出去。做午饭的时候 ，A 仔正在卧室里面玩电脑，男朋友呢正在切菜，只听到男朋友突然大叫了一声 ，A 仔马上跑过来看是怎么回事，结果就看到厨房的案板上流了好多血。本来女孩子也怕血看到这儿直接是吓得不轻，赶紧过去查看男朋友的伤势。结果只看男朋友的小拇指前端是直接被切下了一大块，还在不住的淌血，赶紧用酒精冲了一下，拿了个 OK 绷就给缠住了，然后两人是迅速赶往了医院。等医生把伤口处理好之后，已经是下午2点过了。这时候呢，两人才开着车返回家里。而奇怪的是，在回去的途中A 仔就问男朋友这是怎么伤的，因为男朋友是很会做饭的那种人，按理来说这种低级的错误是不会犯的。结果男朋友就埋怨 A 仔说，刚刚就是因为被 A 仔叫了一声，回过头去才切到了手。听完男朋友说完这句话之后 ，A 仔又是满腹的疑问，说自己在玩游戏，哪有功夫叫你啊？加上昨天晚上出了那个事情，A 仔呢就跟男朋友打趣说，是不是最近精神状态不太好，出现幻听了？男朋友那边也实在想不到其他理由，也就把它当作是自己确实幻听了吧。结果等二人回到小区之后，就又看到一个事情，刚到小区楼下就看到有很多围观的人，肯定又是出什么事情了。两人就赶紧过去看，结果就发现有个女孩正坐在地上哭，女孩左脚已经是骨折了，而且摔得还很厉害。A 仔说看到这个脚踝以下的部分直接被扭到了后面，就是180度的那种扭转，一看就是非常严重的样子。听周围人说已经是叫了救护车了，正在路上。这个女孩呢，就是跟他们住同一个单元楼的。听男朋友说，好像是这儿租客，反正不是什么老邻居。A 仔他们也是好奇发生什么事情了，怎么摔成这个样子，就停在那儿，听着周围人是七嘴八舌的说。那女孩就说她刚刚在出这个楼梯台阶的时候，就感觉身后突然有人拉了她肩膀一下，然后就摔了，结果不知道怎么回事，当时就把这个腿摔成这样，还这么严重。没过多一会儿，这女孩就被救护车给拉走了。到这儿A 仔二人包括整栋楼的住户们也没有觉得什么地方不对劲，但紧接着呢，整栋楼的住户都是意外不断。很快楼里面来来往往，就会看到很多人，要不就是头上他缠了个绷带，要么呢就是手扭了，要么就是脚伤了。刚来的乍一看可能还以为这是爆发集体冲突了呢，但是并没有出现那种特别大的事故。最严重的情况呢，也就是过马路的时候被车辆给撞了腿，虽然说是骨折了，不过万幸呢没有生命危险。而在这期间大家没事交流的时候，也会提到说，最近家里面总是听到一些奇怪的声音。有些比较迷信的呢，就会在这个房门口挂上一面镜子，说是可以挡煞。当然我也不知道是不是有这个挡煞作用反正是一时之间人心惶惶，都在害怕明天甚至下一秒会不会有更可怕的意外发生。而在这期间也没有任何人把注意力放到古怪的那家人身上。虽然说 A 仔没有听到过那些奇怪的声音，也没有受过伤，但是心里呢隐约觉得这一系列的事情就是跟对门这个住户是有一定关联的。直到1-2周之后，这栋楼的住户才察觉到不对劲，尤其是 A 仔他们家。怎么呢？是因为他们发现家里面的蟑螂是越来越多，怎么杀都杀不完，买了蟑螂药也不管作用，而且出门的时候还会闻到楼道里面
总是出现一些恶臭的味道。因为两个人年龄也不太大，对这方面的东西呢也不是那么敏感，只以为是哪一家忘了清理厨余垃圾发臭了而已。因为害怕家里面也出现一些蟑螂啊，所以说有一点垃圾，男朋友呢就会赶紧拎出去扔掉。当天晚上已经是比较晚了，差不多11点过，可扔完垃圾回来的时候，男朋友刚站在那儿等电梯呢，就感觉身后啊是一股凉意，结果回头一看，有个黑影突然之间一声不吭的就出现在了自己身后，吓得男朋友差点叫出来，定睛一看才看清楚是对门邻居家的那个儿子。怎么不出声啊？是啊，面色跟以往一样，像长期营养不良似的。平复了一下心情，狠狠嘬了一口牙花子，又翻了一个白眼儿，心想啊，这人怎么老是鬼鬼祟祟的，能把人吓死。是啊，也不太想搭理对方，怕再次被吓到，就侧着身子啊继续等电梯，一边假装看手机，一边呢用余光盯着对方，以防对方再次交闪现。于是双方啊就这么僵持的站着，直到电梯来了之后，男朋友才迫不及待的赶紧走了上去。可是男朋友上电梯的时候啊，是一直低着脑袋玩手机的，所以一直没有注意身后。等上了电梯，按完楼层以后，心想这人怎么还没上来？往外探脑袋的时候，才发现刚刚那个儿子啊，已经是消失的无影无踪了。好吧，还是让他把闪现给交了出去。因为男朋友知道那家人的尿性，所以呢也没有太过于纠结，只是心里面一阵无语。于是呢，就自顾自地关上电梯门，就准备乘电梯回去了。可这次电梯行驶的过程当中，他就感觉摇摇晃晃的。男朋友心里面不是很安稳，确实也听说过电梯事故什么的，但也不会这么凑巧就发生在自己的身上吧？也不玩手机了，就直勾勾地盯着楼层的数字看。当电梯行驶到3A 楼的时候，突然之间，整个电梯就上下颠簸了一下。男朋友反应也是快，吓得直接靠着电梯的角落，扶着把手啊就半蹲了下来。随着电梯里边灯光是闪了2下，整个电梯啊最后是卡在了3B。这里跟大家说一下啊，一些楼呢它是为了避讳一些不吉利的数字，就会把4楼呢叫做3B，而原本的3楼呢就是3A。同理啊，包括13楼、14楼、18楼都会有类似的处理，中西合璧了，属于是。所以呢，这时候 A 仔的男朋友实际上是停在了4楼。男朋友抬头盯着电梯上的数字，一脸的不可置信。这时候啊，他脑海里面回想起了小时候看到过的一些古早的香港鬼片，大多数鬼出没都会停在4楼。这样吗？对，雷龙某啊，不会这么巧吧？电梯卡住之后，似乎又挣扎了一下，能感觉电梯啊还在试图往上走，但当时男朋友啊就是有那种体感，这个电梯好像是被什么东西给深深卡住了一样，正半蹲着憋劲儿呢，也不知道他憋啥劲儿，好像是在跟这个电梯一起用力一样。这时候电梯门突然之间嘎吱一下就开了，正想着是不是有人上电梯的时候，却看到电梯外面是一片漆黑，跟1楼那种长明灯不一样啊，上面的各个楼层的灯光它都是声控的，所以说如果说有人在的话，它外面的灯应该是亮的，所以现在应该是没有人在外面。不知道人是不是害怕的时候，就会开始回想起生活当中发生的恐怖细节。此时的男朋友啊，脑袋里面就不断的闪现之前听到女朋友的声音和整栋楼邻居身上发生的奇怪事情。虽然之前心都比较大，事情过了也就没有多想了，可是这会儿啊，自己被困在停到4楼的电梯上，心里面是不住的发虚。一番思想斗争之后，男朋友决定还是不出去了，于是探着身子就去摸电梯的开关，咔咔咔咔咔，连续摁了好几下，这电梯门是一点动静都没有。漆黑的楼道外面好像是站满了人，都在招呼他过去呢。男朋友赶紧强迫自己不要再想下去了，这会儿再想下去还让不让人活了，就想唱首欢快的歌给自己壮胆儿。我也是这么想的啊！对面的女孩看过来，看过来，看过来。唱这干什么呀？我理了我唱这个干嘛？别看过来，别看过来！可结果就这么一会儿功夫，楼道里啊，竟然又出现一阵啪嗒啪嗒的脚步声，好像是有人穿着拖鞋走路呢。男友就竖起了耳朵，仔细听着动静，还庆幸啊，可能是有人过来乘电梯吧。但是转念一想，这脚步声来的莫名其妙，
是既没有开门声，也没有关门声。难道有人一直站在漆黑一片的楼道里面不成？而且最关键的是，这个声控灯它怎么没有亮啊？一时之间是头皮发麻，手指还在不断的捅着那关门的按钮，眼看着电梯门啊怎么关也关不上，直接一嗓子哈的一下就吼了出来。楼道里的灯是应声而开，可奇怪的是，楼道里啪嗒作响的脚步声也是戛然而止。这下子又是被吓得冷汗直冒。但是楼道里的灯啊，它好歹是亮了，看着外面亮堂堂的一片，也不像刚刚那么害怕了，但人就是不想出去，就怕那个发出脚步声的人是不是正站在某处往这边看呢？手还在一直摁着电梯门，可声控灯啊，它没一会儿自己就灭了。尤其是一些老楼的声控灯，间隔时间是非常短的。正按着电梯门呢，随着声控灯咔嚓一声，外面又是一片漆黑，结果那个啪嗒啪嗒的脚步声又响了起来。哇塞，赶紧再吼一嗓子。对，男朋友这下子是有了应激反应一样，直接吼了一嗓子，又给吼亮了。不出所料，那个脚步声也是随之停下。太恐怖了，就好像是有人在跟你玩1、2、3木头人一样。每次灯一灭，就慢慢的向你移过来。眼看这电梯门啊，这么一通操作下来，人就是没有任何反应。男朋友也顾不得那么多了，心一横，一咬牙就壮着胆子把头探了出去，想看看外面是不是真的有人。这里补充一句啊，我真的不建议大家在这个电梯里面的时候往外探脑袋，因为之前我就看过一个监控视频，一个护士出电梯的时候就是头伸在前面往前走的，结果身体还没出去呢，一瞬间这电梯就往下掉，结果这悲剧就发生了嘛。好，我们继续故事。好在那会儿啊，男朋友没有遇到这种悲剧。探出头查看之后，发现外面的楼道里是空空荡荡的一片，但是不管是谁来，都不可能分开灯光与这个脚步声之间的联系。但是好在啊，是有灯在，那个声音就不会出现了。再这么待在电梯里面也不是个事儿啊。下定了决心，男朋友就艰难地迈开步子走了出去，想通过消防通道的楼梯回去。他还想去消防通道，对天哪！，他这会儿就这么想的，一边朝着消防通道去走，一边呢四处张望，还哼哈哼哈的叫个不停。也没几步就走到了消防通道的门口，可是把门一推开啊，马上就后悔了。对啊，因为消防通道我们都知道这是什么存在，平时根本就没有人走，有些灯啊常常还是坏的，就算没有坏，它也是那种不太亮的那种声控灯，这会儿更是如此。推门看了之后，瞬间就怀念起了那个电梯，里面的灯啊是昏暗的，还在微弱的一明一暗的闪着，这效果是一下子就拉满了。我要是他，我就从4楼往1楼走。那也是要走消防通道啊，对，但是就好一点嘛，就是往1楼走，这是个出口。他这是回家呢。就是我要出去，我不要回家。当然嘴里面啊他也没有闲着，依旧是有规律的哼哈哼哈的叫着。再回头看看那个电梯，此时电梯的灯光也消失了，原来电梯门关上了。就这么巧吗？好像是故意让他走消防通道一样。但是没有办法，他也不愿意回头了，正如你刚刚说的一样，反正没几层就到了。此时是战战兢兢的就走进了消防通道。我还有一个想法，就是去敲那个4楼的人的门，就跟他们说一下，我害怕，我现在回不去。他怕打扰别人，而且也不确定是否是真的遇到什么东西了。消防通道呢，因为它的结构原因，人走在里面的时候回音是特别的大。男友上楼梯的时候就隐约觉得，好像除了自己的脚步声外，还有一个不和谐的脚步声，跟他的步调不太一样，明显就不是回声。男朋友就立马停下脚步，想确定是不是自己听错了，结果就听到那个不和谐的脚步声也是瞬间消失了。正想着自己是不是听错了的时候，突然就听到楼下不知道多远的地方竟然传来跑着上楼的脚步声。声音听起来啊，不是那种大步流星的上楼梯的脚步，而是那种一阶阶的小台阶小跑着上楼的声音。妈呀，这突如其来脚步声差点把尿都给吓出来了，直接怪叫了一声，也是跑了起来，一溜烟就窜进了自己楼层的那个门。开门之后，扑面而来的依旧是那股恶臭，
好像是更加浓烈了，臭不可闻。但现在也管不了那么多了，一嗓子把声控灯全给吼亮了，然后边掏钥匙就边朝家门口疯狂的奔去，赶紧开门进去。关门的一瞬间往外看，他又看到令人头皮炸裂的一幕。刚刚啊，他只着急低着头往回跑，这会儿关门的时候啊，看到对门那个门缝里面钻进钻出的密密麻麻全都是蟑螂，吓得又是一声大叫，直接砰的一下把门给带上了。回来之后还在不住的颤抖，短短这么10几分钟，竟然过得跟一个世纪一样漫长。我也觉得好长啊，好漫长啊，这个过程。对 A 仔听到男友的声音啊，也是赶忙出来看脸色不对啊，这才把刚刚整个经过给讲了出来。听完之后也是感觉太恐怖太诡异了，决定之后这段时间啊，那么晚的情况下就尽量不要出门。而第二天他们这栋楼又发生了一起意想不到的事件。早上起来的时候，二人是被拍门给拍醒的。A 仔男朋友呢就不明所以的起身去打开了门，结果就发现门口是站着一个警察，而对面的门呢是大开着，从里面正散发着浓烈的恶臭，呛得差点一口吐了出来。地面上呢全是被踩死的蟑螂，旁边还有几名警察在跟看起来像居委会的大妈询问情况呢。这个居委会呢，简单跟大家说一下是什么东西。一个村呢，它会有一个村委会，而一个街道呢，一个栋楼或者一个小区，它就会有居委会，就是相当于居住的这个管理委员会一类的东西吧。反正是一个奇葩组织。男友跟警察问了声好之后，也是好奇的边回答警察的问题，边探头看对面的邻居。结果这一看啊，是被吓得倒吸了一口凉气，斜着看过去，发现里面正亮着红色的蜡烛灯，周围是被照得亮成一片，而2个蜡烛灯的中间还有一个小香坛，看起来好像是供奉什么东西，但是因为场面比较乱，还有警察在跟前，就没有办法看清楚。从警察那边得知啊，对门住户的女主人是已经去世了，说是死了好长一段时间了，都发臭了。问最近有没有观察到或是听到一些奇怪的情况。A 仔男朋友呢，也没有把那些神神鬼鬼的事情放到台面上来说，回答到除了昨天晚上在1楼等电梯的时候碰到过那个儿子之外，基本上就没有怎么见到过这家人，更不知道那个臭味的来源原来是尸体的腐臭，一直以为就是一些厨余垃圾放久了之后发出的臭味。还有就是最近的蟑螂特别的多，昨晚看到对面的门缝里面进进出出的全是蟑螂，其他的倒也没有什么特别的。等警察问了之后啊，男朋友就回来跟 A 仔说了刚刚的情况。原来对面那家女主人啊已经死了很久了，想到最近的蟑螂和那股恶臭，两人在家里面是直犯恶心，相当的膈应。当天男友啊还打电话跟爸爸说了这个事情，没2天，男朋友他们就通过跟周围的邻居互相打听，才知道这家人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原来那几天啊，就有同层楼的邻居跟居委会反映了这个事情，就是有臭味儿。居委会的人上门敲门之后，也没有人过来开，再加上看到这户人的门缝里面有那么多的蟑螂和恶臭的味道，心里面是顿感不妙，就打电话找了警察过来。警察一进楼道就非常确定这一定是尸体发出了腐臭，最后又叫了增援破门而入。进去之后啊，发现那个爸爸正面容呆滞的坐在沙发上看电视，周围是一片臭气熏天。再继续往房间里面探索，发现卧室床上呢躺着一男一女，男的是儿子，女的呢是那家母亲。这时候啊，已经死过去不知道多少天了。那股恶臭和那么多蟑螂的来源，就是这母亲的尸首。场面有多恶劣，我就不跟大家形容了，说出来肯定是过不了审。总之就几个关键词吧：液体、嘴巴、蟑螂。根本不知道另外2个人是怎么过得下去的。在场有老练的干警啊，也是直接吐了出来，马上就把父子2人抓了回去。但是最后也没有审出来个什么东西。父子2人呢，一直就是呆呆木讷的样子，精神状态啊看起来不是很正常。法医检测的结果也是出乎了所有人的意料，尸体呢是没有中毒的痕迹，也没有他杀的痕迹，是病死的。
所以父子两人啊是没有涉嫌犯罪，只是没有按时处理这个尸体，没有办法，就只能放了回来。可是周围的人啊知道这一出之后，也都感觉太难受了，想到之前楼里面一直有这么一家人的存在，都不住的后怕。最害怕的还是男友他们家可以说是最大的受害者了。联想到之前发生的怪事儿，男友父亲还找了个道公过来看看。道公过来了解完情况，又在楼里面到处走走看看之后，也没有多处理什么东西，说事情啊都已经过了，现在已经是没有事情了。那家女主人呢，确实是自己病死的。他们家之所以供奉这个东西啊，也是因为之前一直有做一些歪门邪道的事情。后来女主人病死之后，还想要吸取周围人的运势去复活这个女主人，太邪性了。可是他们哪有那种通天的本事啊？不但因为法事吸引了周围很多脏东西，还害得邻居们全都受了伤。这次啊没有搞出人命来也算好的。而那天晚上男友出门倒垃圾的时候，确实也是应该遇到了脏东西，当时想跟上他来着，但是呢因为这个修行不够，就没有跟上。而那对父子现在也是遭到了反噬，变得呆呆傻傻，鬼里鬼气，应该是魂魄给弄丢了。说完这些，道公又画了一些符咒，还卖了一个八卦镜给男友，说之后啊多注意提升阳气，没事儿的。可出了这事儿，谁还待得下去啊？ A 仔没几天就和男友又搬了出去，租房子住。而周围的邻居啊也是挨个搬走了，但是没有人愿意把这个事情给闹大了，因为整个小区啊都不想房价因为这个事情而暴跌，而且也确实没有再发生过一些奇怪的事情，这事儿啊也就这么结束了。那对父子去哪里了？那对父子还是在家里面，之后就不知道他们什么情况了。好了，那么这就是今天的节目，如果说你喜欢的话，记得帮我们点个赞，那么下期再见，拜拜。